师傅，徒儿刑满释放了，您多保重啊！我的乖徒儿啊，你一定要记清楚为师交代你的事情啊！出狱以后，尽快的找到真皇知己，跟他双修，不然那怨龙之气侵蚀你的心脉，不然你就会爆体而亡。徒儿知道了。我叫叶楚，是叶家二公子。3年前被家人逼着顶替大哥入狱。入狱之后，我受尽欺凌责。后来师傅收我为徒，传授我诸多本领。师傅，从此我成为监狱的无冕之王。走吧，以后好好做人。如今我自由了，有些事情也该回叶家解决了。走了？这家伙真的走了？该不会是晃点我们的吧？不对，我刚才听到的，青儿听到的，监管说他刑满释放了。刑满释放？那就是那家伙想回来都回不来了。哎呀，好啊！哎呀，总算是把这个家伙给熬走了，那以后就没人暴揍咱们了。哎呀，真是菩萨保佑啊！那我这英俊帅气的脸庞可算是保住了。喝一杯，喝一杯，喝一杯，兄弟们，喝一杯！不行，那江家小姐不仅是个植物人，而且还是个毁了容的丑八怪。我就是死，也不同意让奕晨入赘江家。你以为我愿意让奕晨娶一个活死人？那是老爷子下了死命令，就算奕晨死了，尸体也得送过去和江小姐成婚。老爷、夫人，楚少爷坐牢回来了。这入赘的人选不是有了吗？小楚，这是妈特意给你炖的鸡汤。是啊，你妈一大早就炖好了，味道可好了，快尝尝。小鸡炖蘑菇方便面里的鸡汤，味道的确不错。哈哈哈！你妈呢，是怕你饿着，晚上给你做好吃的。对，晚上咱们吃大餐。我顶替大哥入狱了3年，你们没看过我一眼。如今我出狱了，现在开始表演父子情深了，不觉得可笑吗？哎呀，小楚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跟你爸就是太忙才没去看你，但我们对你可是真心疼爱的。是啊，用泡面汤来疼爱我，确实真心。别走，老爷。是这样啊，为了弥补你这3年受的委屈呢，我给你张罗了一门婚事，江家大小姐，她可是我们江城第1名媛。你如果娶了她，荣华富贵不在话下。这福气怎么不让大哥享受呢？你大哥他有女朋友，而且这属于你的富贵，作为兄长，怎么可能跟你抢呢？我可以娶江小姐，但是我要知道我的亲生父亲是谁，
师傅说过，只有龙族的血脉才能生出身怀龙骨的孩子。我让人查过了，叶天成跟谢雨山都只是普通人。哈哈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你就是我的亲生儿子。会有亲生儿子替人坐牢，刚出来就让娶一个植物人的亲生父亲吗？只要你说出我的身世，我答应娶江家小姐，也算是还你叶家的养育之恩了。逆子，你敢威胁我？靠，臭你！给我一个试试。什么时候这个逆子的气势这么惊人了？江家的婚事要结。你的确并非我亲生，当初被人扔在路边，是我看你可怜就捡回来。这件事家里老人都知道。线索又断了，不过可以肯定，我的亲生父亲必定具有龙族血脉。等找到他，我一定能查清楚我身上的真龙骨为什么会被剜。当年要不是因为我的境遇遇到师傅，早因为怨龙之气死了800次了。老爷、夫人，江家来接亲了。小楚，你爸可都告诉你了。江家的婚事我应，但从今往后，我与叶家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。谁稀罕跟一个劳改犯一挂？小楚啊，既然这是你的心愿，我们同意了。对，我们同意了，以后你就不是叶家人。记住你们今天说的话。江先生，抱歉啊，是我实力不济，救不醒大小姐。不过我已经派人去找药皇。这个人是谁呀？竟然知道师傅的名号？有了消息会第一时间通知你们。哎呀，多谢你神医，告辞了。老爷、夫人，你就是叶家送来的那个赘婿。听说你刚坐牢出来？是。好个叶家，竟然让一个劳改犯入赘，真当我江海云这一脉好欺负啊！怎么说话呢？之前叶家给我打电话，我也同意了。一表人才，又有情有义，也算配得上咱们君瑶。管家，去给他们办理结婚证。是。哎，小楚啊，喂，你爸那人就那样，你别往心里去。这卡里啊有100万啊，是妈给你的见面礼。妈，这钱我不能要。拿着，别跟妈客气。入赘好像也不错。谢谢妈。那我上去看看君瑶。好，小刘。哎，夫人，带姑爷上去。好的，姑爷请。哇，好漂亮啊！不是说毁容了吗？是真黄体，师傅说过这种体质万里难求，没想到我娶到一个这样的老婆。江君瑶体内有真气，还有彼岸花的毒，看来我这个老婆也真不简单。彼岸花的毒性暂时压制了，现在我要用真气激活他身体的毒性。你对我们家小姐做什么？快来人啊！你怎么背着我们家小姐啊？我没哎呀！什么？哎呀！你个畜生啊！我女儿都这样了，你还要对她动手？你还是个人吗？哎呀！我没有。我就知道，劳改犯就没有一个好东西。通知叶家，
你急什么急啊？我相信小楚不是这样的人。小楚，你跟妈说，刚才你在干什么？我刚才给君瑶治病呢。治病？你个高中没毕业就进了监狱的劳改犯，你还会治病？哎呀，行，你说说，君瑶都有什么病症啊？中毒。放屁！胡说八道！哎我，君瑶是出了车祸，大脑受损，才会成为了植物人，跟中毒有什么关系？那只是表面而已。哎，夫人，大夫人来了。老二啊，听说你们找了个劳改犯入赘啊，在哪儿呢？我瞅瞅。我是那个臭小子，可个好生。我家的女婿用不着你管。好歹我也是君瑶的大娘，怎么能不关心呢？哎，别怪我说你啊，这君瑶虽然成了植物人，但也不能随便找个阿猫阿狗啊，搞得君瑶好像没人要一样。你哟，这就是那个劳改犯吧？一脸的晦气，别给君瑶招了灾，弄不好啊，君瑶这一辈子都醒不过来了。哎呦哎呦，瞧我这个嘴啊，就会说实话。这位老阿姨，我小时候算过命，先生说我是福星，走到哪里旺哪里，兴许一会儿君瑶就醒过来了。那个劳改犯敢骂我老，看我撕烂你的嘴！大嫂，你一个长辈跟一个小辈计较，传出去也不怕别人笑话。就是，韩梦娟，你别得意，我来就是告诉你，老爷子已经决定让我的儿子君农担任集团总裁，就任仪式就在1个月后。爸，这是偏心，我们绝对不会答应的。不答应又能怎么样呢？你引以为傲的女儿已经成了植物人，你还能指望谁？是这个窝囊废的老公，还是这个劳改犯的女婿？这江家注定是我们大房来继承，你要识相的话，就赶紧跪下乞怜，说不定啊，我还能赏你一口吃的。老婆，不好意思了，女儿还在生病呢。哎呀，好不好？君瑶，我的君瑶，你要是还好端端的，谁敢在二房大放厥词？这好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阿君，你醒了！医生，我女儿醒了！医生，快来！医生，我女儿怎么样？大小姐各项机能恢复得很好，只需要平时注意进补就够了。哎呀，列祖保佑，我女儿醒过来了！大嫂，你看到了没？小楚真是我们家的福星，他才刚来我们家，君瑶就醒了。有了小楚这个福星，咱们家的日子一定是蒸蒸日上的。别怪我没提醒你，小心点儿，没准一不小心将捡来的便宜总裁位置弄丢的。一个劳改犯，你得意个屁呀！也不嫌害臊，哼！大嫂，慢走啊，下楼梯别摔着。好女婿，你可真是我们家的福星，我相信君瑶跟着你一定会幸福的。哎呀，老婆，君瑶都醒过来了，这场闹剧也到此为止吧。江海云，我怎么没看出来你是个过河拆桥的小人？你这叫什么话？君瑶能够醒过来，是多亏我江家列祖保佑，跟这个臭小子有什么关系啊？再说，你真想我们的女儿跟着一个劳改犯？小楚是我认定的女婿，你再提坐牢这事儿试试，我跟你没完！这件事情没有商量，他们两个必须离婚。爸妈，你们两个别吵了，我想静静。好，那你好好休息，妈去给你炖补品啊。
哎，你推我干什么？这个小子还没出去，不能够让他跟女儿单独相处啊！走了，哎呦，走了！臭小子还有，出来一起点儿！谢谢，事情的经过我大概清楚了。我妈就是太担心我了，才会做出这种荒诞的事儿。我会给你1000万作为补偿。我们找个时间办婚礼了吧？我不同意你们离婚。你成了植物人以后，你以前的那些追求者一个个都避之不及，更别提入赘了。只有小楚愿意，而且小楚刚来你就醒了。小楚长得好，人品好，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哎，好，他还坐牢？你知道个屁！我已经找人调查过了，小楚当年是为了他大哥顶罪，这才刚出来又为了家族牺牲，这还不叫人品好啊！总之，你要是跟小楚离婚，我就不认你这个女儿。妈，哎，你爸支持你，你妈那边我来做功课。哎，小子，你要是识相的话，乖乖的离婚，主动离婚啊！哦，我虽然需要真皇体压制怨龙之气，但也不可能跪舔一个要坚持离婚的女人。这个窝囊废！妈，别饿着肚子呀，身体最重要。还是小楚贴心，你放心，有妈在，那个死丫头想离婚没门儿。谢谢妈，那我先出去了，你记得吃饭啊。这个叶楚究竟给我妈灌了什么迷魂药，让我妈这么喜欢他？喂，江总，你之前让调查出车祸的事情已经查清楚了，是江金龙干的。果然是他。他最近有什么异动？听说他最近跟黄甫家走得很近。江总，如果江金龙拿下了跟黄甫家的合作，那江氏集团就会落入江金龙的手里。江氏集团总裁的位置只能是我的。对了，你再帮我调查一个人，我的新婚丈夫叶楚。我身体里彼岸花的土怎么变淡了？我昏迷的时候究竟发生了些什么？江先生，我家刘总送来元代青花瓷一套，供江小姐把玩。好，江先生，这是我家公子送来的宋代花鸟图一幅，希望江小姐拨容品鉴。江先生，我家公子送来一套极品皇家蓝宝石项链，希望江小姐喜欢。好。我家公子送来英国皇室王冠一顶。我家少爷送来了极品鸽血红。我家少爷送了游艇一艘。哎呀，好，诸位的心意，君瑶知道了，全部都留下。聊什么聊？君瑶出事儿的时候，一个个跑得比兔子都快。现在君瑶醒了，又来献殷勤。我告诉你们，君瑶已经结婚了，带着你们这对破烂给我滚！哎呀，哎，别走，哎，别走啊你们！哎，别走啊！哎呀，你这个脾气也太大了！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的是什么，我告诉你没门儿！我这辈子，我只认小楚一个女婿。小楚，陪妈去散散步。哎呀，好，妈，你慢点。还是我女婿贴心。哎呀，女儿，你看看，
哎呀，这个臭小子啊，就会讨好孟娟，早点跟他离婚。哎呀，真不是个东西啊！还没休息呢，我先去洗个澡。等等，我们谈谈吧。谈什么？离婚吗？只要妈同意，我没问题。我妈的态度你也看见了，离婚的事儿暂时算了。我今天叫你过来是想告诉你，以后我们只是名义上的夫妻，在我妈同意离婚之前，我们不能干涉彼此的生活。你可以在外面找别的女人，但是不能带回家。可以，我现在可以去洗澡了吗？可以。既然他识趣，以后离婚了也可以照顾一儿。女儿啊，我刚刚得到消息，江君龙的就任仪式提前到下个星期召开。如果我们不能够在3天内得到皇府家的支持合作，江氏总裁的位置就要落到大房手里面了。爸，你别担心，我已经派人联系过皇府家的人了。你一个大男人，整天待在家里面，算怎么回事嘛？你也不许是挣钱养家，难道让我们江家养你一辈子？大胆持枪要了，小楚，别理你。妈，爸说的对，我确实该找工作赚钱养家。好女婿真上进，妈待会儿啊就让公司给你安排个职务。哼，我们江氏那可都得是名牌大学毕业的研究生才能够进的，他一个劳改犯进去，岂不是让人笑话？哎，我看不如让他去白狼会把我们公司那些尾款收回来。拖欠尾款的都是一些难缠的家伙，这小楚这么年轻，怎么搞得定嘛？他一个劳改犯会把那些难缠的家伙，哎，搞不好一物降一物啊！爸说的对，妈，我试试。哎，总算有点志气。我一会儿就把拖欠尾款的那些单子发给你，你现在就去。妈，那我去收账了。小楚，别逞强，尽力就好。知道了，妈。阿雪，你派人时刻关注叶楚的情况，千万别让他被人打死了。小楚啊，听说江家大小姐醒了，你能不能跟她说，爸爸想跟她见面？没空，以后不要再给我打电话了。这个逆子竟然敢挂我电话！早知道这样，当初就不该让这个孽障入赘。这婚事本来就该是咱们一晨的，是这个叶楚不懂事，非要跟他哥哥抢，才会弄成这样。既然是个错误，就该拨乱反正。你说的对，必须拨乱反正。这江家的明珠就该是我们一晨的媳妇儿。唉，白狼安保公司，就是这儿。好漂亮，没想到在这里还能见到这样的人间绝色。再敢乱看，挖了你的狗眼！气势如此惊人，
这个女人肯定不是普通人。冬梅，别生事儿。看来他们也是去找白狼会的。小子，再敢跟着，打断你的狗腿！你脸多大？我跟着你，我就不能来这办事了？你敢这么跟老娘说话，找死！哎，先生来这里是为了什么事儿啊？要账。小子，你胆儿可真肥！知道这什么地方吗？你有病啊！这写的清清楚楚，白狼安保公司，你眼瞎？小混蛋，你敢骂我，看你找打！好了，冬梅，小兄弟，这里不是什么善地，我劝你别冲动，早点离去为好。听见了吗？想活命就赶紧滚！这位美女倒是挺好心的，以后你要是碰到什么困难，我就帮你一个。老大，人到了。好言难劝，该死鬼！皇甫小姐大驾光临，小人真是荣幸之至啊！她既然是皇甫家的大小姐，那不是要和江家合作的家族吗？去，把我珍藏的大红袍给皇甫小姐泡上。说吧，李经理，怎么才能同意拆迁？既然皇甫小姐的亲自来了，那我就不藏着掖着，5个亿，我们立刻搬走。 5个亿，你怎么不去抢？抢钱哪有拆迁来得快呀？既然皇甫小姐的亲自来了，这个面子我是肯定要给的。来，先尝尝我这茶，一会儿我们再慢慢谈。皇甫小姐连这点面子都不肯，那就请回吧。姓李的，你也配跟我家小姐喝茶？真以为不敢动你？小丫头，老子纵横江湖数十载，游走于生死边缘，才不是被吓大的。要么你们按我画的道道谈，要么滚蛋！李经理直接索心理价位吧。既然皇甫小姐这么爽快，那我也痛快点。只要你陪我一晚上，我们兄弟立刻搬走。敢侮辱我家大小姐，找死！断体武者7到8段，不过这2个人比起来，冬梅要更强一点。这盘狐狸要输了。给大小姐道歉！小娘们挺强啊，这可是我的地盘。给我揍这娘们儿！怎么样，皇甫小姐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小姐，你放心，只要你陪我，我绝对不会亏待你的。你找死！断体9段，这皇甫诗月果然不简单。不愧是皇甫家的天之骄女，居然是炼体9段，但是也栽了吧？自寻死地。你算计我！皇甫小姐，你妈妈没有告诉过你，出门在外不要随便喝别人的东西吧？现在栽了吧？皇甫小姐，我劝你别白费力气，我下可是水起院，你越运功，发作的越厉害。小姐，畜生，你敢碰我，
皇甫家必定会灭尽白狼灰满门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，能睡到你这朵娇花死也值得。况且我不用死，你们皇甫家可有人说了，谁要是睡了你，就是你们皇甫家的女婿。来吧，让哥哥好好疼疼你。滚开！吵啊！救我！我皇甫事业必定重谢。皇甫小姐，你与其求这个软脚虾，还不如留点力气陪哥哥好好快活快活。老大，我们还没玩过这种大小姐呢。别急，待会儿你们挨个伺候皇甫小姐，咱们都做皇甫家的女婿。来吧。你们一群大老爷们欺负一个女人，你是真给我们男人丢脸了。